哈喽。接这个。拜拜。你喝多了，我送你回去啊！来，嗯，没事吧？送回去。来，送你回房间睡啊！对，那个洗个澡。嗯，不，那个讲究卫生，那个等会儿。朋友，对不起，让你久等了。每天的这个时候，我需要连声，有什么好消息要告诉我呢？今天没有什么好消息。今天我来是想给你讲个故事。very good， 你讲的故事非常有意思，我很喜欢。真的吗？Oh yeah， 那我讲了。OK， 在我们中国有一本书，专门是写咱们这行的，叫《水浒传》。《水浒传》里面有一个老大，叫宋江，他跟你一样，有万夫不当之勇，什么降龙十八掌啊、葵花宝典啊、九阴真经啊，样样精通啊。Very good， 这个宋江我很喜欢。可是他们家呀，出过一件糟心的事儿，他媳妇儿长得非常漂亮，就跟你的娜莎一样。有一天，他媳妇儿背着他。给他戴了一顶大大的绿帽子。绿帽子啊，宋江媳妇儿背着宋江，跟宋江的手下那个了，在中国就叫戴绿帽子。Very good， 很有意思。你的意思是说，一个像我一样厉害的老大，他的手下和这个老大的老婆一起睡觉了，这叫戴绿帽子。这个故事很有意思。Oh my God！ 哎，冲动是魔鬼啊！Dressed like that here, I can tell you're making me wear a blue mask. Thomas, it's a mistake. Don't shoot. Don't shoot. Bastard! How dare you do this to me? I'm gonna kill you. Thomas, come down. Don't move. I'm gonna fucking kill you. Don't move. You don't move. I'm gonna kill you.行吗，指导员？
别忘了，这是我专业。你是啥专业啊？指导员是学机械出身。把火蓝匕首给我。博士，如果我得不到我们想要的东西，我会像砸烂那台电脑一样砸烂你们。这里是黑匣子里的所有数据，不过你最好在电脑里检查一下，否则出了问题我可不负责任。 You're right。来救你了！太好了，快，快把我的同事带走！快，赶紧走！快走，快点！李金泽，李金泽，快走！你为什么不走？这是什么？这是感应线圈，里边有烈性炸药。啊？对，只要我离开设定的范围，马上就会爆炸。赶紧给它拆了！这个线圈拆不了，一拆很可能会爆炸。来不及了，你们快走吧！快，不能怪你一个人留在这儿。没关系的。我对托马斯有用，他不会拿我怎么样的。你们赶紧走，快点，快，不然就来不及了。走，快，快走吧，走。Freeze! Don't move! Freeze! Why? Why did you sleep with my girl? Thomas, I don't know what you're talking about.Nasha! I'm talking about Masha! Why? Why did you sleep with her? I was drawn. I wake up and I find myself in that room. 今天我来是想给你讲个故事。Oh, shit.Shit!